最大的山，走跟生命电视放声去，走跟生命电视放声去。接下来请收看般若讲座。为什么说暂时或者半了因？他这个里面讲的空心是没有错的啊，这永远都是对的，没有错的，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是准确的，他不会违背，不会违背任何一个这个生一地的逻辑，世俗地的道理都不违背的，符合的，所以他是他是这个准确的，所以就是这个了因。但是呢，他缺少了一个，缺少了就是如来藏光明的这一块，所以他是半了义，或者是暂时的了义啊。那真正的了义是什么？就是第三转法轮是了义。那佛在很多佛经里面讲，第三转法轮是了义，第一转法轮不了义，第二转法轮也不了义。第三转法轮是了义，佛说第三转法轮是了义，因为第三转法轮当中啊，因为就佛把真实的东西就已经讲完了，空心也讲完了，光明也讲完，都讲完了。那，诸法的本心就是空心跟光明，除了空心光明以外，就再也没有什么了。佛就把所有的真实的东西全部已经讲完了，所以呢，第三转法轮是，最了义，最了义啊！那三转法轮是最了义，但是三转法轮当中啊，也没有讲到，比如说，这个中阴身的一些这个现象啊，八地菩萨的这些这个现象修法呀，都没有讲。显宗里面讲的时候，二转法轮是讲空性，三转法轮是讲光明，没有一个是把空性跟光明结合起来讲的，这个没有。佛经啊，显宗就只有三转法轮，没有一个四转法轮。如果有一个四转法轮，第四转法轮的话，那佛一定会把第二转法轮的内容跟第三转法轮的内容结合起来讲。但这个第四转法轮是显宗里面没有，那是什么？就是密法。在密法里面呢，虽然没有全新的东西，但是呢，第二转法轮的空心跟第三转法轮的光明这两个就是结合起来，结合起来讲，然后就是提供他的这个两方面的这个修法啊。显宗里面只有空心的这一部分的修法，没有提供光明方面的修法，然后密法里面呢，空心的修法，光明的修法啊，还有八地菩萨跟这个中阴身的这种中介的这种修法，全部讲得非常完整。所以真正的这个整个佛法里面的真正的这个了义经是什么呢？了义经就是这个密法才是真正的这个最了义最了义的经。但是密法里面呢，也有讲这个世俗地的世俗地。密法的世俗地是什么呢？密法的世俗地就是这些清净的现象，我们以前讲过还有不清净的这个密法里面，像因果呀、轮回密法里面也讲那这些都是它不是密法的这个不共通的观点，它是跟显宗共通的见，共通的观点。这些都是这个密法里面也有，这些是不了义的，这个不了义的跟显宗是。显宗是这个，显宗的观点是一样的，这个叫做不了义最终的了义是什么？最终的了义是就空心和光明这两个是真正的这个了义。那我们现在就在这个了义和不了义当中，我们思维的时候就发现什么了就是。凡是这个讲世俗地的都是假的，都是不了义的，所以不要过度的去追求只要能够不太吃苦、不太艰苦的这个生活条件能够过得下去的话，就最好就是这样子当然，让我们就去
就过一个很酷的这个日子，很艰苦的日子，那个很多人也受不了啊。除了像米拉日巴这样子修行的境界比较不错的啊，修行的境界也好，然后就是对这个解脱的这个追求啊，这种很强烈的人才可以做得到，一般的人做不到。但是呢，也不要太过度的去追求，因为这个是假的。啊，那我们要追求什么呢？要追求的话，那就是有一个真实的东西，是什么？光明啊，空性。光明空性在哪里呢？啊，光明空性是不是在西方极乐世界啊？是不是在莲花生大师的刹土呢？不在，光明跟空性就是我们自己的心的本心，往里去照啊，往里去追求，这个是我们值得追求的啊。值得追求的，值得追求的是什么？就是花一生的时间，一辈子的时间去追求的话，也可以，也值得的是什么？啊，这个是，这就是这个空性和光明啊，不值得是什么呢？不值得就是这些不料意的这些啊，不料意的这些内容。啊，就是这样，这个是我们的，最终的这个最终的结论。这两个当中，我们修行的时候也要这样子啊。然后呢，平时我们去学这个佛法的时候，只要把这个标准我们掌握好了以后呢，在很多地方都是，我们对这个佛经的这个理解啊，有很大的帮助啊。这个就是了。这个就是了义和不了义，那这个叫做不义不了义经啊，义了义经啊，就是这样子。四依法当中前面的三个我们已经讲过了，今天就讲依止不依实，今天就讲这个最后一个。最后一个呢，他是讲，最后一个这个是修心的时候，前面的三个呢是闻死的时候，今天我们讲的这个依止不依事，这个就是，什么时候依止不依事呢？修心的时候依止不依是。除了修心以外，闻思的时候当然，也就是也要依靠智慧，不能依靠这个分别念。但是呢，在这个地方主要是修心的时候，就是要依止不依事。那为什么要依止不依事呢？是什么？就是我们的八识。八识的总体是阿赖耶识。阿赖耶识然后从阿赖耶的这个基础上，就有不同的这个作用，不同的功能，有不同的这个七种不同的功能，然后就是分了这个眼、耳、鼻、舌、身。等这个，八识，八识我们可以归纳为这阿赖耶识。八识当中的任何一个，都离不开这个阿赖耶识。但是呢，八识分开了以后呢，比如说眼识，跟阿赖耶识是不是一体？它不是。除了眼识以外，还有一个阿赖耶识。除了二识以外，还也存在一个这个阿赖耶识。但是这个除了这个眼耳鼻舌身的这个以外，还有一个阿赖耶识。但是呢，实际上眼耳鼻舌身都不离开这个阿赖耶识。这个就是，比如说。我们就有佛经里面也有这个比喻，比如说一块这个黄金，那黄金就它就分成八个，八块然后就除了一块以外的东西呢，以外的呢就做首饰
啊，手镯啊，耳环呢、啊、等等，嗯，好，另外一个呢，最后一个啊，就他没有做什么，嗯，那样子的话，实际上这个所有的收拾，嗯，他就是离不开啊原来的那个那一块这个黄金，嗯，他们都是一体的，嗯，但是呢，分了这个八块以后呢，就另外还剩下一块，就没有做任何收拾的这一块啊，跟收拾的这个做了收拾的这个黄金呢，啊，还是有差别的，嗯，但是总的来说，他们都是这个没有做任何这个收拾的这一块黄金呢，上面分出去的，所以他们也是一体的，嗯。那这样子叫做这个，嗯，识就是简单的说，就是这个，智慧是什么？那、智慧是什么呢？智慧就是佛的智慧啊，真无空性的智慧。简单的说，嗯，就真无了一地以上，嗯，真无一地以上等地菩萨，那、等地菩萨。在这个如作秀空心的时候的这个真悟的境界啊，可以说这个是智慧。识和止的这个分别啊，这个分别的方法就有两种，嗯，有一个是理论派的这个方法，嗯，另外一个就是窍诀派的这个实修派的这个分别，就是有两种分别，嗯，那理论派的这个分别就是比较表面的啊，就一般都会说什么呢？就说智慧是常住的不灭的啊，识就是无常的，这两个之间有常和无常的差别，嗯，然后再说啊。智慧它是不造业的啊，识就是造业的，嗯，造业和不造业的这个差别，嗯，然后就是智慧啊，它是没有被污染过的，就是光明的啊，识就是被污染的啊，不光明的，嗯，等等，就是有很多啊，有很多。这个差别都是就是这类的这个差别，嗯，那窍诀派的这个就是更深入了他的这个分别的方法呢，具体的分别的方法就是大圆满里面讲，嗯，大手印里面也讲，嗯，这些就是在大圆满的一些具体的一些修法当中他们会提到，嗯，也是这个密法里面的一些，嗯，就比较难，可以说是密法里面的难题啊，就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修行的时候很多人修不好，自己认为真悟了，嗯，其实没有真悟啊，这个为什么呢？因为他没有，他不知道什么是智啊，什么是识，嗯，所以他就这个分不清楚啊，分不清楚什么样的就是智慧，什么样的是这个心啊，所以在这个问题上啊，有些人认为自己证悟了，实际上没有证悟啊，就有很多。他也有很多这个像无垢光尊者，就是专门有一本书就是讲这个智慧和这个识八识的识的差别，智和识的差别啊，这些就是涉及到这个大圆满里面的一些具体的修法，但是我们现在也不用讲这么深啊，那我们怎么可以这样子所有的分别念有思维的，有思维的有可以思考问题的，这样的这个念头都叫做什么？都叫做识，然后就是没有分别的
没有分别念，不但是没有分别念，而且证悟了空心，有证悟，而且证悟空，证悟了这个空性，证悟空性时候的这个能够证悟空心的，能够去体会到空心的这种感受啊，这种实际上就是第六意识啊，这种意识啊，它是智慧，它是智慧，笼统的说，它就是这个智慧，但是啊，什么样子叫做这个证悟空心的智慧呢？证悟空心的这个心呢？这个就是我们只有修心的时候、证悟的时候才知道啊，证悟的时候才知道什么样的叫做这个证悟的心、证悟的智慧啊。平时我们这一般的情况下就是不太清楚什么样的叫做证悟空心的心，只有自己修心了以后呢，才能够知道。在我们的心静下来的时候啊，当我们的心静下来的时候，就心里面没有任何这个念头啊，完全静下来的时候呢，就有两种可能啊，这个时候就有两种可能，第一个是什么呢？第一个有可能这种状态是阿赖耶识，有可能这种状态是阿赖耶识，另外一种可能是这个是证悟智慧的这个证悟空心的智慧，也有可能是这个，那这两个阿赖耶识跟证悟空心的智慧，这两个我们怎么样去这个划分啊？那就是这个是只有自己证悟的时候知道，心完全静下来了，虽然是心完全静下来了，但是这个我们前几年讲的这种极致的修法，极致的修法当中所讲的这种状态，这种状态虽然是没有念头，虽然是没有任何念头啊，心里面就是完全放松了，没有去思考问题啊，也没有去观想啊，都没有，心就是完全这个放松。非常的这个清净宁静的状态，但是呢他没有证悟空性，没有证悟空性，只是很平静而已很平静而已，没有空性的感受没有空性的感受这个就是这个是什么呢？这个第一个，这个叫做识阿赖耶识寂知和这个神观这两个当中呢，这个叫做寂知也又是寂知寂知就是一种修法，这个修法的名字叫做寂知，它的本质是是什么？本质就是阿赖耶识这个叫做识这个就是识敲锥牌的说法这个叫做识进一步的说了，这个叫做识在这种状态当中我们平时修行的时候呢很多人就是没有这个真正的修行的引导没有修行引导的修禅宗的修禅宗的人还有就是没有正规的敲诀的修大收音的人还有就是没有真正的上师的指导的修大圆满的人他们多半都就是在这个状态当中这个状态当中，这跟我们以前讲过很多次了这个是对一个修心人来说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了，这个是一个很关键的地方，关键所在也就是这里平时我们的一些闻思的时候的一些就闻思上面遇到的一些难题也是很重要当然这个也是很重要，但是呢这个就还没有就是还没有这么关键的有些闻思上面的一些
一些观点呢，或者是一些说法上面呢，自己不是很理解的话，不是很了解的话，那这个不一定这个影响很大，这个不一定这个的影响很大，对修，尤其是对修行，但是这个问题分不清楚的话，那就是永远都没有办法永远都没有办法修空心了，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问题啊。那刚才我们讲的这种叫做什么呢？这个叫做什么呢？这个叫做阿赖耶识，这叫做识，是还是执，就是要自己去看啊。我们先说它的标准啊，什么样的叫做识呢？刚才讲了啊，心虽然是非常的平静啊，没有任何这个杂念啊，在这种状态当中，我能够听，比如说五分钟、十分钟、半个小时都可以。但是啊，他没有真无空性，他什么也没有真无，只是心里面没有任何杂念而已啊，心很平静、很放松，这个状态当中啊，就是平时我们工作压力很大的时候啊，不开心的时候啊，心情不好的时候啊，有情绪的时候啊，如果进入这个状态啊，然后这样子的话，这个可以人就可以放松啊，它可以调整这个情绪啊，能够调整这个睡眠啊，然后各方面都有很大的帮助，我们就很多人就去打禅期啊，很多人的书上也讲了，有些大禅期的时候呢，去大禅期就大了一个期啊，或者是五六天的时候，都说有一些感受啊，有一些这个说不出来的感受感觉，但是这些的绝大多数都是这种情况了，绝大多数都是这种情况，因为从早上到晚上啊，那样子心里面什么也不去想，那样子的话就是心就慢慢会平静下来了平静下来的时候呢就会有一些感受了，这个感受呢平时我们的这个念头啊，就经常都是就有各种各样的不断的念头产生这个产生这个念头灭了以后呢，又产生一个新的产生，24小时，包括深度睡眠以外，包括做梦的时候都是这样子都是这种情况。在这个时候，我们是没有办法感受到这些就比较深层次的这些感受这个时候感觉不到。心静下来了以后呢，它虽然不是真无空性，它也不是智慧，但是心静下来了以后呢，心里面就是有各种各样的感受。但是这些感受，我们可以归纳为三种感受，三种感受三种感受是第一个是什么呢？第一个就是无念无念就是没有念头。自己觉得感觉到就是根本没有念头，我现在这样子的状态非常的这个清净没有念头然后就是心里面根本就不起任何的念头，就是很平静，就是这种叫做无念就无念的感受，然后另外一个就是禅定的这种快乐禅定的快乐是什么样子？就是人的心静下来的时候呢，心静下来了以后，完全静下来了以后呢，放松了以后呢，这个就是因为那个时候呢，人就没有很多的这些杂念也这个时候也不追求什么也就不思维什么，完全放松了以后呢，就是有很快乐的这种感觉，所以。很多外道的修行人，他就是追求这个这种感觉，去修禅定也有，不仅是外道佛教的修行人，他虽然是没有去追求这个，他开始的时候不是追求这个，但是呢，修禅定的时候，在修行的过程当中，就是遇到这个禅定的这个快乐的时候呢，很多人。
也就是比较探住这个干受啊，然后他的禅定就被污染了啊，也有这样子的问题，这是第二啊。第三就是如果这个状态啊时间比较长的话，这个当中就会出现一些这个一些微笑的神通啊，也会出来了。嗯，就虽然是有很多很多种的感受，但是这些感受我们可以归纳为这三种感受当中了。嗯，但是这些感受都是跟解脱哦，有可能跟解脱是没有什么这个关系。如果在这个前面没有出离心啊，也没有菩提心，这个修完了以后呢，也没有回向啊，都没有，这是一个这样子状态的话，那这个状态虽然是这个一种禅定啊，但是呢，它还没有离开舍，它的本质是什么？它的本质是舍，还不是执啊，它的本质就是舍。这种舍啊啊，舍界的这个这个三界里面的这个色界和无色界的众生，他就是天生就是有这样子的禅定，但是他不会解脱。嗯，所以这个跟解脱是没有关系啊。所以我们有些时候啊，就心静下来的时候啊，自己在家里打坐的时候，或者是到其他的寺庙去打禅期的时候啊，就会有一些这样子的这个感觉。如果修行比较修得好的话，修得不好就这种感觉都不会有的。嗯，那这个时候呢，就是有一个就是误区是什么？有一个误区是这个无念啊，无念跟这个空心真无空心有一点点接近呢，有一点点相似。嗯，所以这个时候很多人就认为自己真悟了啊。但是这个真悟呢，它不会解决它不会从根本上解决我们的烦恼啊，它只能在禅定的过程当中啊，就是它不让有任何这个烦恼，它不让升起任何的这个烦恼，然后从禅定当中出来了以后呢，在日常生活当中，它也能够起到一定的作用，起到一定的作用，就它能够改变调整这个人的脾气呀性格呀这些都是有可能的，但是根本上是不解决问题的啊。这一类的东西都叫做舍啊，不叫执啊，这一类的都叫做舍。所以我们以后修行的时候，以后修空心的时候啊，现在绝大多数的人在修加心，那修加心的时候呢，还不考虑这些问题了。在修加心的过程当中，有些时候就是很疲劳的时候呢，加心的修法当中也讲了啊，我们讲这个四无量心的时候呢，也讲四无量心和四无量心的禅定啊，四无量心的禅定就是在修四无量心的过程当中，如果这些思维了很多以后呢，心里面很这个疲倦，那个时候呢，这个时候就不想修的时候，在这种状态当中啊，可以休息，这个叫做四无量心的禅定，包括其他的修法都有这样子，这些都不是这个执，但是这个需不需要呢？这个是需要的，这个是需要的，这个真无空心的智慧呢，它永远都不会出现在这个我们的这种念头，我们现在的这样子不修禅定的这种念头当中，它永远都不会出现。就是这个真无空心的智慧，它什么时候它出现呢？当我们的心完全平静下来的时候平静下来的这种状态当中它是会出现的。本来我们的任何一个念头都不离开知，它都不离开知，任何一个念头都不离开知，但是这个时候呢，知就我们不容易发现所以就是心一定要平静下来，为什么呢？因为心平静的状态当中，
我们能够找到啊智慧啊，能够找到智慧。心不平静的时候啊，这个要找到智慧的话，这个就难度就相当大，几乎就是不可能了啊。所以啊，这个是需要的，这种修法是不是需要？这个需要，所以我们去年也讲了啊。以前讲的都是加心方面的、出离心方面的、菩提心方面的修法啊，然后呢就讲了，去年就讲了这个禅定的修法，因为加心修完了以后呢，要修这个禅定了啊，但是这个禅定不是我们最终的这个目标啊，禅定就是中间啊，就是需要利用它。那这个就是需要利用它，通过这种啊方法去啊寻找智慧，这样子的就有它，因为有这样子的必要，所以我们修，但是这个不是智慧，那它不是智慧，它不会断除烦恼，那我们的所有的修行是为了什么呢？从加心到真心的修法是为什么啊？加心的所有修法的可以说是为了真无空心而修的啊，那为了真无空心，空心真无空心有是为了什么呢？真无空心就是为了断除烦恼啊。真无空心怎么样能够断除烦恼呢？真无了以后呢，我们对这些现实生活当中的这些东西啊，我们就是对他们的这种贪著心，就会减少的。这个我们上次也讲过，就是这个就是我们对梦里面的东西啊有执着的时候，正在做梦的时候有强烈的这个痛苦啊幸福感啊等等，就是跟现实生活就是差不多的都有，但是醒过来了以后呢，就是立即知道了这是假的，不存在的时候呢啊，就是在刚刚我们在梦里面经历过的这些痛苦也好啊，快乐也好，立即它就会消失了。这是我们有一个很好的这个啊比喻，在这个梦境上面，我们能够看得出来啊，原来所有的这个痛苦啊，都是因执着啊这个就引发出来的。执着是从哪里来的？执着是我们认为把这些东西都是真的啊，当成真的，所以就有执着了。那我们要断除痛苦的话，需要断除烦恼啊，需要断除烦恼的话，就是需要断除执着啊，需要断除执着，就是首先把这些执着的东西呀 证明这些都是假的，这些都假的啊，然后把我们自己给自己说服了，也把自己说服了以后呢啊。我就接受了这个观点了，就接受这个是空性，不是实有的，是空性。然后我接受了这个观点啊，然后这样以后呢，我就不执着了啊。不执着的时候呢，这个就是这个不执着，就是禅宗里面经常讲的放下啊，就是这个啊，放下就是这个执着啊。比如说今天我们啊在家里。在家的时候，这个家庭的很多很多的杂事心里面很烦啊，烦了以后呢，我就不在这个地方，不想在这个家里面，我出家了啊，那这个是不是放下呢？这个还不是放下，这个叫做回避，这个不是放下了啊。为什么这个不是放下呢？这个就是暂时的就离开了这个环境，暂时离开了这个环境啊，这个不是放下。如果这个是放下的话，那就是我们啊，很多人也是啊，比如说一个地方啊，他对经常在一个地方经常啊就出现一些心烦的事啊，那这样子他可以换一个地方，难道这个也是放下吗？不是放下，这都不叫放下了，这都是暂时的这个回避啊。这样子的回避我们可不可以接受呢？也可以接受，在没有办法的情况下，也就是说我们还没有这个智慧的时候，没有智慧，没有用智慧去面对这个烦恼的时候，也可以选择这样子的方法，但是这个不是最理想的方法了。
这叫做回避，还不是放下啊。放下是什么呢？放下就是我知道这个东西是不存在的啊，是不存在的，是假的啊。因为它是假的，所以我从骨子里面现在对它啊不在乎了，一点都不在乎了。就是像梦里面的这个东西啊，好的也好，不好的也好，梦里面看见的，我醒过来了以后呢，我就是根本就不再去执着这个啊。有人让我去执着它，我也不会执着啊，就是这样子。这个叫做放下。那放下了以后，不执着了以后呢，不执着以后就是没有烦恼了。没有烦恼了以后呢，没有烦恼以后就是没有痛苦了啊，也不造业了啊。这个如果再延续下去，继续下去啊，就这个叫做修心，然后最后就是成啊，最后就是成佛了，成就了。这个是我们的这个原理就是这样子啊。我们为什么要经常去空心？空心为什么要这个空心这么重要呢？空心让我们怎么样让我们能够解脱，就是这个原因啊，就是这个就是我们的原理啊。这个所有的问题就是在这个梦境上面呢，就能够在梦境上面就可以就可以证实了这一点。我们就这个有什么证据呢？这个证据就很简单了，就是在梦里面是什么样子就我们很清楚了。当年阿底峡尊者有一种说法，当年阿底峡尊者这个进藏的时候呢，他就是有一个他担心什么呢？他说藏地就是没有这个很伟大的这个魔术师没有魔术。他为什么担忧这个没有魔术呢？他说我没有这个，那没有这个魔术的话，我就没有这个讲空性的时候我没有比喻了。他就是说我不能举例子。然后就身边的就他的弟子就说这个不用操心了，就是由蒙由蒙来说明这一个就可以了这是书上有这样子说法，但是这肯定是一种有这个有密意的说法。阿底峡尊者他也不会这么笨，他不会忘记没有由蒙这就是要说明一个问题那就是有梦我们在梦里面这个梦境上面，梦对我们带来的是什么样的影响，我们还不认识这个梦，我们把这个梦境当作存在，跟现实生活一样的当作存在的时候，它给我们带来的是什么样子然后我们醒过来了以后呢，从骨子里面就是知道这个是假的时候呢，这个假的就是真悟空性了它给我们带来的是什么这就是很清楚了。轮回跟这个烦恼跟这个智慧也就是这个比喻，这个很简单的比喻了所以放下的话要就是这样子放下这个我们要修空性的原因是这样子。好，刚才讲的这个叫做识然后智是什么智我刚刚讲了，当我们的就是我们心就是念头的，我们心里面有各种各样的念头，就是有各种各样杂念的时候呢这个时候这是念头，这是杂念这是分别念其他就没有什么其他的可能了心完全静下来的时候就有两种可能，一个刚才讲了这个就是阿赖耶识另外一个可能是什么呢？另外一个可能就是真悟真悟空性的智慧真悟空性的智慧如果这个时候有真悟的话呢那个时候呢真悟者他真悟者谁是真悟者他就是智慧他就是智慧了但是当然他不是很标准的这个智慧他不是很标准的智慧，但是呢我们可以把它归纳为智慧因为在还没有得到一地时候，在这个之前的这个所有修法，上次我们讲过，实际上它的本质是
实际上它的本质还是直，还是实啊，不是直。但是呢，它感受到了空心啊，有一个空心的影响形象在这个，它感受到了。比如说啊，举一个例子，啊，那个时候的这个仪式，比如说是一个湖啊啊，那空心就是像月亮一样，那月亮的这个影子就是在这个湖里面啊，就是一个这样子的关系，嗯，所以他啊，因为他感受到了一个空心的这个影子啊，它跟空心比较接近，所以我们可以把它归纳为直，嗯，但实际上它的本质还是实，不是直啊，还是实，嗯。那真正的是什么时候呢？真正的这个很纯粹的这个绝对的这个知，只有佛才有，佛才有，八地菩萨也没有啊，十地菩萨也没有啊，一地菩萨也没有，凡夫人就更没有了，佛才有啊。这个但是呢，佛的智慧是什么样？这个我们没有办法啊，没有办法说了，佛的智慧没有办法说。哦，这个菩萨的这个实地菩萨的这种境界，我们也没有办法表达啊。但是有一个可能，我们自己比较啊接近的是什么呢？我们自己真悟空性的时候啊。如果你们还没有真悟空性的话，那是没有办法啊，这个语言是没有办法了，只能我们语言能够说的都是从否定的角度啊，讲的，中观也是，都是否定，嗯，都是否定，否定什么呢？比如说我们的思辨啊，有啊，是不是？也不是啊，心的本性或者中观空心是不是有啊？不是，否定了啊，那是不是无？不是，也否定了啊。那这些四个遍或者八个遍或者是32个遍啊，其实这个遍是二遍就是最广的啊，最广的就是二遍，有和无啊，有和无这两个遍啊，它就涵盖了所有的遍啊，那。这两个边啊，都是我们否定了啊，就是说也不是有，也不是无，都否定了，嗯，啊，也不是有，也不是无，那是什么呢？嗯，那是空心，嗯，话是这么说的，那是空心啊。那空心是什么？空心也就是把一个先原来存在的东西否定了以后，这个叫做空心啊，啊，我们的概念当中永远都是这样子。再也没有办法说清楚了，嗯，再也没有办法说清楚。但是真悟的时候呢，大概知道这个，我们上次也讲过了。真悟的时候呢，大概就是清楚啊，真悟了，心的本心是空心啊。以后我们不需要说太多的，就有一个标准啊，能够感觉得到啊，能够感受得到，非常确定的感觉得到啊。心的本性是空心的话啊，这个不是理论，又不是什么，就是我自己感受到了心的本性是空心的话啊，这个境界已经是非常不错了。这个是大圆满还是大受用是什么，我们今天先不说啊，这个很重要了，嗯，如果还没有这样子的，没有这种感觉的话，那其他的所有的这个啊大坐的时候，大禅期的时候，就这样就有各种各样的这个感受都有，但是这些感受都是没有用的，嗯，都是没有用的，对，所以这个是一个很重要，这个是乔觉派的，乔觉派的这个知和识的这个分别的方法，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非常有非常重要了啊。作为一个修行人来说，就是在这个天下没有一个比这个还重要的啊！不修行的人的话，那这个就是无所谓啊，这个心是什么样的无所谓，知是什么样的啊，这个差别是什么样都就无所谓了。但是，如果一个寻求解脱的人来说
这个是最重要的。这个就是一个经典里面的一个很多佛经里面的也是一种精华也是一种精华。你们可以去看很多书，可以去看很多书，最终就是这样子最终就这么两句话，其他就没有什么。如果达到这个标准的话，那就已经是比较不错的境界了。比较不错的境界，这个我们可以说这个就是知只能这样子说，这个就是知。其他的就是像佛的知呀、菩萨的知，这个我们是没有办法讲了连这个都不知道根本就打坐的时候根本感觉不到心的本性是空心的话，那什么叫做智，我们永远都没有办法说了，只有用理论派的这种分别的方法去讲智就是常，是就是无常，就可以这样子说了永远都是用理论来解释这个问题，没有一个很实质性的东西这个是智和智和舍的这个差别。现在我们这样子讲智我们可以分三个阶段智就分三个阶段。一个是从质量道加兴道到这个一滴这个之间的智质量道，不是质量道就基本上没有什么智，加兴道到这个一滴之间的智凡夫人的智。这个就是我刚刚讲的这个智然后就是凡夫一滴到十滴之间的智十滴之间的智，然后就是成佛以后的智可以这样子分三种了那第一种智是刚刚讲的这个叫做智，这个是真悟空性的时候有真悟禅宗的时候有，真悟大圆满的时候，真悟大手印的时候都有，包括这个真悟了这个中观的修法，以前我们讲过一些中观的修法不知道你们有没有修今天这个地方放了很多枝条但是呢这个当中也许没有什么真正的实际的这个修行的经验只是讲讲一些念什么经呢然后就功课做多长时间呢，也许是这些主要是我们凡夫的时候就是这些修这些修法这个叫做凡夫人的执实际上不是执这个就是实，但是呢它是跟执很接近相似的执，所以我们这个也叫做智佛经里面他也经常也用智也说这个描述就是这种感受，但是实际上它的真正的本质还不是智，这个是实这个是第一个阶段第二个阶段是菩萨真悟空心菩萨真悟空心那菩萨真悟空心，菩萨入定的时候的这个真悟空心那这个知呢它是常还是无常呢？它还是无常的它是无常的如果它不是无常的话不是无常的话，那就是常它永远都是一种没有任何运动的这个状态当中没有运动的这个东西呢都不能做任何事情的，它不会做任何事情的那菩萨的这个知它需要做什么呢？它需要断除烦恼它需要断除烦恼，所以它是无常菩萨的这个一滴菩萨的真无空心的智慧是无常的，但是呢真无一滴菩萨他自己真悟的时候，在他自己的境界当中呢根本就感觉不到这个无常这个是一个很非常细微的无常，他感觉不到他自己感觉不到他也感觉不到这个执里面还有这个事的这个成分
这个纸里面还有这个湿的这个成分，他也感觉不到。就是我们就是有一些矿物质，像铁啊、金啊这些东西呢，刚刚还没有这个还没有加工之前啊，它就是一种从表面上看啊，它就是一个石头。这个就是我们的心啊。然后他就做了这个适当的这个加工了以后呢，他虽然是这个把里面的金啊、铜啊出来了，但是呢，它里面还是有一些这个石头啊，或者是其他矿物质的这个成分，它最终加工以后呢，就最后的时候呢，它是很纯的啊，就是这样子。我这样子像石头的这个时候呢，这个矿石一样，这个是我们现在的时候啊，然后做了就适当的这个适当的这个加工啊，这个就是菩萨的一滴到十滴这个之间啊，然后就是最后就是就称为就比如说黄金，也就是能够达到100%这样子的时候呢那它是这个就是佛的智慧了。我在网络先进的时代，仍然追求视觉上的冲击。不少人会分享与宠物互动的影片。这天，我也登上了网络，即将表演的是一场喂食秀，而我即将成为饲料，被一只巨蟒把玩。眼前的巨大利齿是我最后的记忆。透过大师傅的接引，我来到了天堂。这里有许许多多不同遭遇的同伴，因为这里的慈祥安和，大家都过得很开心，而且这里的一切似乎都是真的，是真正属于我们的天堂哦。明净月释迦牟尼佛殊胜功德日，慈悲置业高雄中山书坊举办八关斋戒礼拜88佛弘明宝忏护身暨慈悲施食，恭请湛山法师主法。日期8月27日星期六，时间上午9点，地点佛教中山书坊，高雄市新兴区中山二路472号7楼，洽询电话0722123232072212323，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佛恩，配合防疫措施参加共修，敬请佩戴口罩。法会直播请搜寻脸书高雄中山书坊。大家好，我是交通部观光局局长张锡聪。防疫旅馆提供民众安心隔离和检疫的场所，请大民众做伙来配合防疫管理措施。要住防疫旅馆进前，请主动提出客家检疫也是客家隔离通知书。在大期间，若是紧急的状况，请唔通离开房间，而且房间内底环境请家己清洁，把粪扫包起来绑好以后，放伫房间外面的门卡口。唔通要求帮务人员入去摒扫，提醒大家，在这段期间，若是需要协助，请用电话联络防疫旅馆人员，避免直接接触，防止感染的风险。请大家做伙配合隔离检疫措施，团结面对疫情挑战，杜绝病毒的扩散。
由于觉醒的心在三世之中本来不变，因此一切有情众生都是觉醒的佛，而由于此佛如来藏乃遍存于每一位有情众生之中。了悟这觉醒状态便是极其重要的，了悟它即称作总摄一切有情众生于单一的至要关键。总摄一切心的状态之至要关键是离于迷惑的平等性，因为其他的心的状态都会变异且不持久。诸佛的心是无迷妄且无作意的，是没有束缚的平等性，以净除一切迷惑的过患，并以开展了知的觉醒。有情众生的心未能自我了悟，而共尘所涉及的表面幻化现象，则都是迷妄。觉醒的心是无谬误且无作意的，它离于勤奋及努力的束缚，总含了诸佛心意的一切状态。总摄一切善德的至要关键是全然等持的状态，因为其他的各种善德都会变异且不持久。说到觉醒心的善德，一切修行的善德都是从心萌生。若你的心是柔软的，你便能主宰你所愿求的一切，就像是满足一切需求和想望之缘的满愿宝。相对的，扭曲错乱的学习所产生的微小善德，就不像是全然等持，且不会达到圆满。柔软心的获证与稳定，能赋予你圆满证悟功德的全然等持。了解并悟得这个本性，即称作总集一切善德于单一的至要关键。总摄一切祈愿的至要关键是无有希望且无有恐惧，因为所有其他的祈愿都会变异。换言之，遵循且修持共通见解之称，即是持有希望与恐惧的二元见地。
世界不遥远，慈悲爱心。